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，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次回塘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雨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这就是传说中的花满楼吧？正是。太子到，请大人党请回避。大胆！太子驾到，还不出来跪迎？磨磨唧唧干什么呢？太子殿下圣安，不知道您大驾光临有何指教啊？边儿去！哎，李莫愁在哪儿嘎达呢？快给我找出来！还没给钱呢，还没给钱呢，钱，哎呦喂，这是哪位爷啊？如此威风凛凛，把我们客人都吹跑了。太子指明要见李莫愁，快叫他出来。太子？我书读的少，你可别骗我。再说我们莫愁姑娘今日身体有恙，这位爷还是换一个吧。少废话，他敢过来，我们爷何时到？本人大唐太子，还请莫愁姑娘出来一见。哦，你是我，那我是谁呀？这位爷，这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敢乱说呀。闹不好是要惹来杀身之祸的。跟你玩呢？老子就是太子，你再多说一句，信不信我把你舌头给你绞了？来者皆是客，万不可伤了和气。不如我让秋玉姑娘下来做个鉴定如何？秋玉啊，下来迎客。来了。好酒好菜，快上来，我们爷早就饿了。好嘞。我昨天夜观星象，发现今天有贵客降临。我跟你讲，我昨天晚上一个晚上没睡呢。花姐，哪个客人呀？也好。传闻秋玉姑娘能掐会算，人称小诸葛，难得一见。秋玉啊，这里有2位贵客，都说自己是太子，你给鉴定一下吧。OK。麻利儿的，告诉你，爷的时间比你们的命都值钱。八姐，我已经知道了。
这位客人是假的，那个是真的。这位姑娘好眼力。太子在此，你们还不赶紧把李莫愁赶紧双手奉上！强人所难，非君子所为。贵兄既为皇胄，居然没一点皇家风范，倒像个荒野土匪，没见过酒肉美色。你说什么呢？敢嘲笑本太子？你赶紧把他给我变成猪！我？可是如此高深的法术，我还没习得呀。高明的法术也就罢了，这么点的鉴定都能做错，姑娘是在砸自己的招牌吗？站住！你说你到底是谁？说！公子，方圆10里都是我的随从和侍卫，贵公子好自为之。我是大唐边疆太守之子，简称太子。怪不得呢，我就说我怎么会算错呢？哼，太子息怒。这秋玉姑娘啊，就是活跃一下气氛。来，楼上请。太子啊，这位是我们夏莲姑娘，她花满楼的鉴宝专家，哦不，王牌传销员。听说方圆几十里，平均每3户人家都有你卖出去的一件宝贝。照这样下去，绕地球一圈指日可待。少主，多谢您的赞美，我只不过是混口饭吃，哪有你说的那么大的能耐呀？我怎么感觉此处机关重重？太子您想太多了，您财大势大，有什么事能瞒得过您呢？既然来了，就好好放松一下呗。夏莲，赶紧去给太子倒酒。哦，慢着，我这里有一只白玉扳指，您看值多少银两？说对了，再喝也不迟。你可给我稳住了啊！这花满楼生死存亡就掌握在你手中了。花姐，你知道的，我挖东还行，这鉴宝怎么可能？夏莲说呀，能见识一下太子您的宝贝，是他职业的巅峰，求之不得的。啊，无价之宝啊！无价之宝啊！你看这白度，这细腻度，这水图，这。你看，还砸不烂，无价之宝啊！满口胡言，这是我在隔壁司大爷那里买来的，才3文钱。太子殿下，您这可是捡了大了的呀！别闹了。不要了，看看你干的好事，没点眼力劲。花姐，这是你逼我的呀！哪个不长眼的敢撞你祖奶奶？信不信我一刀砍？参见太子。你呀，整天冒冒失失的，什么时候才能招呼好客人？他不是冒冒失失，是有本领无处施展。太子说笑了，姑娘家家的，弱女子一个，除了唱个曲儿、跳个舞，还能有啥本领吗？那就跳支舞来看看。好。
献丑了。你干嘛？跳个舞那么激动干嘛？好剑法，有练过。看来江湖传闻都是真的，你是个神捕。太子受惊了，这西车啊，就是猴急的脾气。他不要狡辩，我的剑岂是你能动的？明日自己来宫中领罪。啊！带上我的剑和你的剑。太子啊！我翻脸就翻脸。太子啊！什么？你得罪了太子？什么？李煜在此啊！什么？我不知道。你怎么了？不知道啊，你们不说吗？我就跟说呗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们还有心情开玩笑？我要死了！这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偏来投啊！春啊春，你肯定是酒喝大了，戏过了。生亦何欢，死亦何忧？对酒当歌，你就让我为你弹奏一曲吧。我去给你做点吃的啊！哎，你们都想什么呢？这是天降大任于本人，殿下是要带我回唐国，让我当御前侍卫。什么？太子要带你回唐国？嘘，人还在楼上呢。我跟你说，哎呀，春姐姐这可是好事啊！回到唐国，留在少主身边，嫁给高富帅，走上人生巅峰，前途无量啊！去，壮士之胸怀，岂是你这般小女子识得的？是啊，强摘的花不香，强扭的瓜不甜。姐姐，你要是不愿意也就罢了，可别伤了妹妹我的心啊！你也知道，我从小到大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自然是没见过什么世面，现如今流落到这个地方来，还是因为我爹爹。说起我爹爹，且听奴家细细道来。又来了！哎呀，人家本来是想帮你的，既然你不需要……哎，别，好妹妹，我要嘛！你说你有什么好办法可以帮我吗？不是人要脸，树要皮吗？一切包在我身上，真的吗？太子这就要走了，不留下来多盘桓几日啊？不了，此番花满楼，受益匪浅。少主过奖了，我们花满楼向来以口碑驰名中外，名扬四海。这口碑是怎么来的呢？是服务。我们花满楼的服务可以归结为7个字：竹子开花节节高。一派胡言！花满楼建在三国交界之处，已是另类出格啊！花寺中人个个鬼鬼祟祟，心怀不测。此等地方，往小里讲是有伤风化，往大里讲十足的乱了社稷纲常。这太子啊，小女子这花满楼就是个让大家吃饭喝酒的地方，您一定是误会了。误会？怎么解释？哦，明君呐！李莫愁，起来。殿下，您真是明察秋毫，体恤民意，心怀社稷。
然而普天之下，又有几个储君能像您这样踏踏实实、兢兢业业？是，唐国的百姓有福，那其他国度的？那惜春、夏莲、秋玉的信口雌黄，又该如何解释？解释，解释，解释。那就要问问这个世道了。王道不行，党同伐异，恶殍遍地，哀鸿遍野，民不聊生。殿下，您知道粉身碎骨全不惜，粉身碎骨全不惜，要留清白在人间。我们这等弱女子，想留在这个世界，留下那么一点点的清白，是何等的不易！这些许的不同又有什么？正如我就曾被这个世道深深的霸凌。殿下，你且听奴家细细道来。又来了。我把吴越国民生显赫的重臣礼经述之。本君能有几多愁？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。莫愁，你也是苦命的女子。花姐，你没有错。这也不是花满楼的错，是这个世道错了。我贵为太子，也无能为力，更何况是你们呢？菊花开，菊花残，雁塞高飞，人未还。一帘风月闲。钱，他没给钱，没给钱，那还不……哎，算了，花姐，我的钱，什么？救命钱呀！啊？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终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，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留恋牵挂。你眼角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，留来恨难辨。缘来缘去，聚不散。